什么打呼噜的人不会被自己的呼噜声吵醒？打呼噜的人不会被自己的呼噜声吵醒的原因主要有以下几点：一、处于深度睡眠状态。打呼噜的行为通常发生在深度睡眠周期。深度睡眠时，人的听觉系统和其他感官处于相对较低的敏感度，因此很难听到自己的呼噜声。二、大脑过滤功能。我们的大脑具有自我过滤功能，能够识别并过滤掉自己的呼噜声。这种现象类似于挠痒痒原理，即自己挠痒痒时感觉不明显，但别人挠时则会感觉非常痒。这是因为大脑能够预测并过滤掉自己的动作产生的感觉。三、习惯性因素。长期打呼噜的人会对呼噜声产生习惯，他们的大脑在一定程度上会屏蔽这一噪音，因此即使鼾声如雷，他们也不会被自己的呼噜声吵醒。总之，打呼噜的人不会被自己的呼噜声吵醒，是因为深度睡眠、大脑过滤功能和习惯性因素等多种原因综合作用的结果。